大家好，我们是东京走的桥，我是包博，我是伟恩，现在在神奈川县，我们要介绍箱根汤本给大家。箱根汤本的地理位置非常方便，哪离新宿大概只要一个半小时左右就可以到了。而且这个商店街啊，有60家左右的商店，还有40家左右的温泉旅馆喽。箱根汤本的汤本温泉呢、啊，已经有超过1200年的历史了哎，真的是历史很悠久，难怪这整个区域非常的古色古香。加入的方式很简单，只要到我们的频道首页，在订阅的左边有一个加入的按钮，在加入之后就会跳出订阅的方案及说明，依照程序填入资料就可以加入会员啦。紧邻的车站就是箱根汤本商店街，箱根汤本的小商店都非常复古，很有味道哦。温泉乡必备温泉馒头。哦，满满的红豆馅，爽啊！这到底是不是铁蛋呢？买买看吧。好了，一样是一个阿伯卖的铁蛋，所以是阿伯铁蛋。嗯，就是铁蛋，哎呦，好，蛮好吃的，蛮好吃的。是哦，跟铁蛋味道一模一样吗？应该是，还蛮好吃的。哦，赞赞赞赞赞。哦，带有点咖啡的苦味跟那种烘焙感，真的太好吃了。这就是箱根推荐必吃的咖啡双麒麟。除了就是小吃以外啊，这边有卖很多小饰品。等下是日式甜点百名店奇摩兜。我买这个可爱的核果子，叫做巴里。它是那个哆啦 A 梦铃铛的造型，可爱到舍不得吃，但是还是要吃。哦，好甜哦！打开啊，是非常非常甜的红豆馅。我们现在来吃豆腐料理直击。那这个是看起来像豆花的豆腐，哦，它口感真的是介于豆腐跟豆花之间，哇，好绵密，好好吃哦。这道呢，腐皮瓦萨比也是加一点酱油，然后呢，我们稍微搅拌一下。它的腐皮还是非常的绵密，然后虽然知道它没有加牛奶，但可以吃出一种淡淡的那种牛奶味，好吃。那我来试吃一下汤叶冻。这一碗呢，就是在煮就是豆子的过程中，最上面那一层不断捞起来的东西。哦，里面已经可以看到还有香菇，感觉应该还有高汤，加一点高汤，上面包了这个很像豆皮，然后香菇。混着饭一起吃，它这个汤叶冻啊，你第一个可以吃到就是它那个手工做的那种传统的豆制品啊，会有一个淡淡的那种炭的香味，然后再来呢，它这个里面的汤啊，你可以喝得到那个香菇的鲜味，然后还有那个豆的甜味，而且在这边用餐还可以搭配旁边早川的风景，真的是太悠哉了。这家店连甜点也是豆腐相关的，我点的是红豆的豆腐。哇，这个豆子直接就是一整颗这样子，哦，粒粒分明哎，真的。它的红豆啊，煮的不像台湾那种红豆汤很软烂，它是你可以吃出那个红
红豆一颗一颗的味道，然后那个口感有一点点松软，但同时呢又有一点点扎实哦。然后这个豆腐本身啊，一样是非常的香浓。我还马上在嘴巴化开耶，超好吃的。吃饱饭之后，可以在这里看看早川的风景。如果看得不过瘾的话，还可以到紧邻的车站的阿基萨伊巴西继续欣赏早川。以上就是香根汤文的介绍啦，我是包博，我是文，那下次见，拜拜。